像你在工地上，如果说遇到这种要求不严格，而且呢，主要是焊上不漏的这种管道，怎么去焊接？只要成型美观就可以。这样的活怎么去干？我告诉你哈，看到没有？像这个管道啊，它是有缝隙的，有的管道呢是没缝隙的。如果说有缝隙的，咱们应该怎么去焊接呢？哈，用12焊条给它这样一点一点的给它点上去，把这个缝隙呢给它填补上。填补上以后呢，然后呢再用小电流连糊盖上一层面就可以了。只要是盖面盖的漂亮，只要焊的不漏，一天400-500也是可以的，也是没问题的。第一种方法呢，可以用这个断弧焊接方法进行焊接，也可以用挑弧焊接方法进行焊接。什么是断弧焊接方法呢？断弧焊接方法呢就是这样，一点一点的往上点，把这个缝隙呢给它填起来就可以了。什么是挑弧焊接方法呢？挑弧焊接方法呢，可以这样，挑起来，把这个电弧挑高以后呢，等这个熔瓷颜色变红变暗的时候呢，焊条呢再落到原来这个熔瓷上进行燃烧。这样的话可以降低熔瓷温度，而且呢效率高。下面呢我给大家操作一段挑弧焊接方法，咱们来看一下什么是挑弧焊接方法啊。这样等这个熔瓷颜色变红变暗的时候呢，焊条再落到这个原来这个熔瓷上再进行燃烧。如果说你持续的去烧的话，这个会烧漏，会烧出一个洞。然后呢，咱们每次把这焊条抬起来，等这个熔瓷颜色变红变暗的时候呢，焊条再回来，再重新再烧一下。这种方法呢叫挑弧焊接方法，看到没有？每次把这焊条挑起来，等这个熔瓷温度下降的时候呢，焊条再落到原来的熔瓷上进行燃烧。这样的话可以来回的冷却这个熔瓷。这种方法呢效率比较高，看到没有？焊的比较快。看到没有？咱们现在呢把这个缝呢已经给它焊好了，把缝焊好以后呢，然后呢再薄薄的给它盖上一层面就可以了。在盖面的时候呢，咱们把这个电流呢一定要调小一点，把电流呢大概调到90左右就可以了。咱们现在用的是12焊条进行焊接的，因为这个12焊条呢铁水特别稀薄，在焊接的时候呢铁水容易往下坠，所以说呢电流一定要调小一点。电流太大的话，这个铁水呢就会变得特别稀，就会往下流。所以说呢一定把这个电流调小一点。在焊接的时候呢，电弧一定要压低，压低呢中间快两侧停，采用锯齿形进行焊接。在焊接过程中啊，一定要让药皮紧紧的包裹住铁水。如果说药皮包裹不住铁水的话，这个铁水呢容易往下坠。这个药皮呢就像这个模具一样，把这个铁水呢给它包裹住。因为12焊条铁水特别稀薄，所以说呢一定要让这个药皮呢把这个铁水呢给它包裹住，焊出来的成型呢它才能更美观一些。下面呢咱们来操作一段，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这就是焊后的成型效果，高度宽窄一致。